儿子根本就没有用，妈都已经出门有半个小时了吧？你都不知道打个电话问问看他水挂上了没有？打电话问问看啊！不要问，不要问，你就做媳妇的得关心一下就可以了。我婆婆前前后后咳嗽已经有1个多月了，要不是我每天缠在她身后喊她吃药，然后监督她去医院，她今天可能还在家里闲着呢。妈早上去拍了个 CT， 你知道医生咋说的不？他说挂水啊。支气管性哮喘就是咳嗽引发的哮喘，医生叫他住院，他说放心不下我们。早晨给我打电话说要住院，我都让他住了，然后他非不住，然后中午又跑回来给我下了一碗面条吃，然后下午又去挂水去了。开视频，打电话就行了。水挂上了没有啊？挂上了3米的，他宝回家吃不吃要得吃，你别想跑。才挂上啊？啊，才挂先戳起来。嗯，行好。那你安心挂吧。是。哎，阿宝没睡啊？阿宝妈睡。那个阿宝在睡觉。好，我给阿宝。好。好，知道了。来说该睡觉。赶紧睡觉了啊！一会儿就来了。那问他医生让他挂几天呢？这都没戏了，不要等他回来吗？回来慢慢问。你看，给爸爸打电话。不打，要电话费。妈发了一张照片来，1大瓶加上3小瓶，我估计怎么说也得2小时。妹妹跟爸爸俩都睡着了，我收拾一下去接经果放学了。担心经果一会儿直接要去医院看奶奶，然后我把口罩跟电瓶车钥匙都带着了。来了。奶奶去医院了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她去医院看咳嗽了，我想要去看奶奶。妈妈，但是你要回家一下，要戴口罩，还病毒会感染我们。嗯，好，真棒。再见。经果，再见，再见。哎。经果。我也是骑电瓶车的。是谁告诉你去医院要戴口罩的？不是你以前叫我去医院要戴口罩，戴口罩。宝贝，谢谢。你的，这是小的是你的，然后大的是我的。那我们直接去了。好，谢谢你。等等我，慢一点。你又不认识路，你为啥不等我？因为我能看这些字啊，对不对啊？对。对吧？我讲的对吧？对的，对的。一会儿不要大声喧哗，知不知道？为什么？就不能大声讲话，因为生病的人是需要休息的。你看挂水的地方是不是有个图案？对，它挂水啊。对啊。奶奶。你怎么来？还有几瓶啊？啊，还有这么多啊！要不然我就讲来不及了，谁没？那回家不要弄吃的了。妹妹，妹妹，妹妹吗？你别吓人了。没有，妹妹在家睡觉，我就带她来了。确实，你别吓人，把妹妹抱来，妹妹本身就咳嗽。奶奶。可是它滴的是那个瓶子里面，也没有滴到你身体里面。奶奶的手啊，你看一下，看奶奶的手，看这个针管子戳进去了。从这边进去了呀，奶奶不能再吐了，对不对？那个意思叫奶奶住院，奶奶说捂不住。我开玩笑的，我们的大人我还睡不着觉呢。坐这边来。它挂着干什么？把挂完了，奶奶就不能说。哦，它是顺着这个管子进去的。对的。赶紧回家看看妹妹醒了没。开门成功。哦，爸爸可真棒，给我们头发都扎的啥意思啊？扎那么紧干嘛？给它搞松一点。不紧啊。刚才我们去医院看过了，今晚去洗手。你穿衣服吧，我们带她去到外面吃个饭。我们现在带着妹妹呢，我们一家4口去吃牛排。其实也不是不会做饭，咱们就是想出去吃，主要是今晚想吃肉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家里面带的鱼汤面，然后来喂妹妹。鱼汤面配面包好不好吃？对于妹妹而言，还是家里面的菜比较好吃。你要干啥？磨刀啊。不对，我要给当我的干干净净的。快点。